田边散步试试这样拍，先环绕自拍自己看风景，再横要拍一段风景，跟拍走路的脚步，低角度后拉拍摄乡间的小路，在正常视角后拉拍摄家乡的风景，打开左下角剪映，导入视频，关闭原声，点击比例9:16，点击视频条，将每段视频分别变速至 0.5 左右，点击白色小方块，选择叠画转场并全局应用，点击背景画布模糊第三个，全局应用，添加音乐，点击文本，识别歌词，导出看看效果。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我的故乡在远方。